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又回来了。我是雌云章的吉他手吉利，很开心今天又在这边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平常弹吉他所会使用的 lick。那我用的和弦是 E minor 和弦、D 和弦。还有 C 和弦。好，那因为我在里面，我期待我在弹这个乐句的时候不要这么的呆板，不要只有是三和弦的和弦音，那所以我在里面加了九音跟十一音，合起来变成这样。然后D和弦一样，加了九音跟十一音。好 ，C 和弦。好，在后面的时候用单弦的 pinky 做一个连接的，用一个现代的音阶。E minor 和弦、D 和弦跟 C 和弦。好，最后结尾的时候，我希望让这个结束有张力一点，所以我用一样用现代音阶，但是我用跨弦的方式来做结尾。